香芋辅助碱，香芋去皮，先切成片，再切成细丝，配搭2500克3肥气瘦的梅花肉剁成肉末，和香芋丝一起放到碗里，放葱花、盐、鸡精、五香粉、蚝油，放点腊肠丁会更香，再放一大勺淀粉，用我的手抓成这样粘手的状态。肉馅可以先整理成这样一条一条的，把肉馅紧紧的包在里面，给它卷起来，放蒸锅中小火蒸12分钟。直接吃是软糯可口的，也可以切成小段，用油煎一下，就是外皮酥脆，里面糯香的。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冰箱冷冻保存，想吃的时候加热即可。